他就说去，给我开大水，明天就要拆房子，我明天能得行了。好吧，拆对那个不是拆，明天可明天自己都要搬走。明天都要搬走？明天可能要来说嘛。明天说那边那不是搬，这里都要搬。他这里还往一头挖，还往一头，还往一头亏50米。关键是你看突然来说，你要让我有个三五，最起码有个5天的一个时间的话，我好搬呀。要不然你看我有那么多东西，我车上放不了那么多，还有狗。哎，是不是啊？明天你要高头去看，你要喂狗，可能也不得干，喂狗了可能不好说。对呀、啊，麻烦得很，有狗，你去租房子也不好租啊。哎，知道吗？哎。高头那这室内房子，有房子嘛？你狗命，那狗那可能人家都要干。刚才来的那个人就是这个房子的主人啊！哎呀，他刚才说了，这个房子那边拆迁的，明后天就要过来拆了，让我赶紧搬走。这我怎么办呢？5条狗，关键是小米又还在成都住院，还没治好呢。我这个车上根本就没办法装5条狗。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一下我这个车里就这样的，这中间放一个笼子啊，这个笼子是很大的，因为小黄小黑啊，它的体型都很大，放小的笼子的话，它在里面连翻身都翻不了啊。这里放一个，你看，这里就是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我就是睡在那上面。看一下这后面，这边放一个筐，放个笼子。就塞满了啊，筐里得放一些狗粮啥的，人就睡在上面，根本就没有办法放5条狗啊。这个房子虽然非常简陋，但是把狗狗放在里面，他们也挺舒服的。现在搬到车上的话，他们也痛苦呀，这怎么搞呢？我现在这个车还算比较大的啊，勉强能放下小黄、小黑保镖。像以前的那种小面包车的话，只能把2个狗硬生生的塞到一个笼子里面，他们非常痛苦啊。你看现在是5个，我去哪儿都特别不方便啊，怎么办呢？现在又得搬走。小米跟小小黑啊，我是能给他找到一个好人家，但是现在小米又还在住院啊，他的身体又不好，我现在这怎么搞呢？真的，自从救了小黄小黑啊，东奔西走的一路奔波，好不容易找到这个破房子，我以为能安稳一段时间，哎，没想到又得搬走，我能去哪儿呢？哎呀，压力是真的大呀，但是又不得不面对这些事啊，所有的困难吧，它也会过去的时候，加油吧。